即时新闻综合报道，日本神奈川县座监室日前发生震惊各界的九尸命案，涉嫌杀害九人的27岁男子白石龙浩住在约4.5平套房内，他在这小小空间内藏了九具尸体。日本媒体用图解公开白石的作案空间。日本每日新闻报道，白石龙浩住在约4.5平套房内，里面有浴室和小厨房，另外房内还有挑高的夹层空间，距离地面约2公尺，有梯子可以爬。图解显示，白石房内堆满了装有一体的箱子，一进去其实就可以看到。警方指出，白石为了节省空间，尸体只留人头与人骨，并将内脏和肉都当垃圾丢掉。白石九月在推特开设上吊式账户，简介上写着希望推广上吊之事，为苦难者尽一份心力，提供网友们自杀的建议。如果有人咨询，他就会进一步以协助自杀的名义将人约出。一名曾和白石在网络联系的女子透露，她曾在网络上遇到白石的账号，还向他说可以帮助他自杀，还好最后他没赴约，否则登上新闻版面的可能会是他。